全台湾连续两天停班停课放台风假，但是有民间单位就担心了，要是再放下去，五号薪资可能没有办法如期发放，开工日当天恐怕会面临账做不出来，银行挤爆，连打零工的人也没有办法如期领到薪水的情形。那么部分的企业主也笑不出来了，根据三三会理事长表示，光是放假一天，台湾的经济损失至少就达到315亿元。在大雨中载着民众通勤，大卖场内店员忙着结账理货，即便放了台风假，但还是有不少人得要出勤上班，不过辛苦工作却可能无法如期领到薪水。很多民间企业都会在五号的时候发放薪水，而通常会计在一号就会统计员工的出缺勤表，不过现在因为台风假的关系，很多公司都没办法做账，恐怕薪水也会跟着迟到。听说明天也是会放假，所以然后再来也是接六日，逆来顺受啦。没办法，因为就是刚好遇到台风，看能不能到礼拜一大家发薪水的时候再交。我薪资上没有卡那么紧，真的领先，不然就是存款没有那么宽裕的话，会比较吃紧。对，除了薪水可能要晚几天才能领到，还有这周要发放的重阳节礼金，也因为地方县府的现金都在银行，遇到这几天停班无法领出，很多村里长都延到下周再发放。而放台风假也让不少企业主笑不出来，像是制造业都还要加班，工资得加1.33倍。如果以2023年台湾 GDP 来算，每一天的产值630亿元，光是停班一天，全台的经济损失至少高达315亿元。我们台湾还是以制造业为主，那制造业没有办法生产，因为台风假，虽然有一些消费可以稍微弥补一些，但是呢，整体算起来其实我们的产值还是会下降。专家指出，除了经济损失，接下来恐怕还有农业损失，只怕会让物价上涨，也会让家庭支出负担变得更重。记者魏婷、于林宇特报道。